我的脸怎么了？你都给我用了些什么呀？嗯，我什么都没用、啊。天哪，姐姐，你的脸好可怕！这还怎么拍啊？哎呀哎哎，严老师，严老师，那个咱有话好好说，咱咱咱先别冲动啊！给我让开！沈总，他都害姐姐毁容了，你还护着他？哎呀，志毅，你少说两句。 哎，那个，哎呀，杨老师，看好像就是单纯的皮肤过敏，应该没什么事儿的。我现在皮肤什么状态，你都看见了啊！你到底在我化妆品里用了些什么？你今天把话跟我说清楚！哎、<不>你说，谁教你这么干的？说，直说。我真的什么都没做，我什么都没用、啊。是啊，是，啊，肯定是，不会有事儿、哎哎。什么都没做是吧？哎，不是，杨老师，你看啊，那个西固平时他呢，就是虽然粗心了点，但是不可能干出这种事儿的、哎。沈总。 也就算他不会这么干，不代表别人不会支持他这么干吧？少说两句。姐姐，我们报警吧怎。姐姐警吧怎么了？徐志毅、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看呢？南初，怎么回事？韩总，你看姐姐的脸都这样了，都是这个人。像这种不知道哪里来化妆师，就应该赶紧开了。西顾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 南舟姐，其实我就是在很正常的给她化妆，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回事儿。用的什么化妆品？化妆品都在那儿。来，西固，给我化个妆，用同样的化妆品。愣着干嘛？等一下还要录节目呢。抓紧时间吧。 眼袋，美妆蛋给我用一下吧。 画完了是吧？嗯。你看，啊，这化妆品没有什么问题。西顾呢，也不会做故意伤害你的事情，这就是个误会。你脸上应该就是过敏了。西顾，你怎么回事？你给我们演员化妆这么不小心的吗？徐志毅，咱们是来录节目的，不是来演公度剧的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严大，赶紧去医院看一下吧。 啊对对对，哎严老师严老师，那个呃车安排好了，那个脸还是最重要的，是吧？我们去看一下吧啊！吧来来来韩总，我说的哪里有问题？这个人就是个新来的，而且姐姐的，我陪姐姐去医院。韩总，要我,我过去看一眼。 聪哥，我有话跟你说、啊。啊？刚刚呢？谢谢你帮我。多大事儿啊！你至于吗？啊？就你这点小胆儿，你能干出这种事儿啊？打死我也不信呢。好了，别往心里去啊。陈总。哎，指导员。哎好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、哎。哎哎、好你好，哎呀，哎，站长。你好，哎、你好。你好。哎、<呀 S 1> 我听说严太的脸肿了、啊，没事吧？啊，没什么事儿，就是有点红，已经送医院了。 我马上去看看他啊！嗯，你先忙吧。那好，那我先过去好好，哎，您先忙，您先忙。哎，你说咱们要不要过去看看？联系夏医生问问情况吧。正好他们那个急救教学，一起跟他说了。联系夏医生的事儿啊，我交给大刘了。你联系就好了呗。哦，指导员关心队员生活是吧？小意思。 你关心关心你自己吧，小意思。我，哎，严老师，严老师，这个脸没事吧？过敏，这几天应该不能化妆了吧？哎呦，过敏可不容易好，一不小心就会复发的。啊，是是是。哦，那个我跟那个小江总打过招呼了，给你们放假一天，然后你们就可以休息了啊。一天？我这过敏的这么严重。 怎么着得七天吧？你,你也知道我没这个权利啊，要不你跟我们领导说说？我亲自说，是吗？<laughs> 老板，过敏是很严重的、啊。嗯，越想越气。姐姐，明明你才是这个事情的受害者，怎么还变成难出的表演场了呢？ 还让南初在韩总面前出了把风头，真的不得不说，南初这个人心机真的太重了。南初？对啊。